么点是这条鱼？哎呀，好大呀！我对不起我200多万粉丝，在过去的一段时间里，我丧失了中心思想。我知道关注我的99%的人，都是为了跟我学钓技，但是最近的作品我老是不钓鱼，导致我很多关注我的兄弟很失望，学不到钓技，得不到提升。在这里，我再次给大家说声抱歉。首先，感谢你们这4年来一直的陪伴与支持。是你们成就了我今天，也是你们给了我这个能量，所以我想着多去做一些对社会有意义的事情，才不会愧对大家。所以我搞完中越比赛，现在又搞这个秘境桨板之旅，也是希望就是能助力一下城市发展，仅此而已。由于我们这个活动非商业行为，但是我们也有很多的赞助商，他们都是真金白银拿出来和我一起搞事情。所以这个人之常情，我们是一定要做到位的。但是我可以保证，这个绝对不牵扯个人的利益。为了能在每个城市都能搞好这个活动，所以我们就是自己手上的一些商单商业合作，我们都取消了。希望每次都能很顺利，也希望大家也能理解因为离这个我们秘境桨板之旅不到10天了，所以时间很紧。今天我们再次回到岛，第一，我们荔枝已经熟了，我摘一个给你们尝一下。尝一下。第二呢，继续检查一下我们的农作物。你看我们的防嘎，它已经慢慢的往上爬了。你看它已经搭到这个竹子了，长得很开。还有就要除一下草。第三，我们的芒果树结得好密密密麻麻，感觉这一棵芒果树能产几百斤的芒果那么第四呢，很多兄弟想我大哥了给你们瞄一眼，大哥，你是不是傻狗？第五呢，就是我们这2只小鸡，已经非常健康。这小鸡养了快1个月了，一只都没有少，感觉可以吃了，兄弟们。那么第5呢，我们就是过来解锁联佣，到现在为止还没解锁，今天必须抽到死。只要是我们一旦抽到了联佣，我们下午直接带到一塘景区那个福办餐厅，让他帮我们做一鱼8吃。昨天吃了一下，很好吃。那么我们今天废话不啰嗦，直接上钓位，先钓鱼。好，我们直接开一包联佣饵料。那么我就直接开抽了，兄弟们，好吗？速战速决。这盆抽完必须抽一条。搞里头。前2天刮台风，没办法。这种情况我有什么办法呀？这个伞都顶不住风大呀！我也想努力上几条鱼这个视频好拍一点，没办法。好，姐妹，雨停了，这个联佣确实不好钓。就钓技差一点，需要提升实话实说。然后我们这个荔枝不是熟了吗？我们现在摘一点过去我们这个活动的场地，因为我们很多的工作人员正在那里搞活动做准备，给他们送点荔枝吃。待会我们再摘点红薯叶。今天晚上跟我们一塘水库的刘主任打拼火，就是他出几个菜，我出点菜，这样子合情合理，不要老是人家说我蹭他吃的不好。为了顺利采摘荔枝我还在网上花了200块钱买了个采摘荔枝器，来试一下。送你们一束荔枝发，哎呀，好多发财啦！哈哈哈哈！哎呀，大丰收摘的差不多了，我们自己来尝一下吧。一点都不酸。然后我们把这个荔枝装到箱子里面去，等下送给我们同志们吃。这里感觉有差不多7、80斤了，够吃了。树上还密密麻麻，还有好几百斤，根本吃不完。就没有想到我尝了也有这么一天，实现这个荔枝自由。有机红薯叶，估计我们刘主任他们也没吃过。那么我们现在就去一塘景区。来光来。OK， 姐妹，我们的荔枝就给到了我们这同志们，也给他们解暑就不妨碍他们训练了。然后我们不是拿了红薯叶嘛，我们现在去他们的厨房去找一下刘主任。好，姐妹，我们刘主任跟这些领导在那沟通，我们就不方便去找他了，我们自己拿这个番薯叶在这个福曼餐厅找厨师长吧。刚刚跟他打招呼了，没有问题。他说，嘿嘿嘿，走。阿姨，那个厨师长在哪里厨师长在哪里？在里面是吧？
啊，好，哎，那个，哎，认识我是吧？对，认识我了，我们出来聊一下，因为这里太吵了。哎，好。就昨天我不是吃了你那一鱼八吃嘛，就味道挺好。哦，感谢。啊，没有，确实很不错。所以我今天也上岛搞了点那个有机红薯叶。哦，意思上今晚我们就拼个火，我跟刘主任也打招呼了，你觉得怎么样？可以啊。你还有其他菜呢？我可以把它一起把它搞定了。没有其他菜了，没有了，就这些啊。对，就是你听我说嘛，这个红薯叶就是没有那么容易种的，就是确实它是有机红薯叶，你市面上买不到，就是配上你这个一塘水库的水库鱼的话，我觉得8个鱼1个青菜刚刚好，可以吧？你一个200万的主播，你拿个这点红薯叶过来，会不会太抠搜啊？没有，哎呀，你去搞，到时我给你，好不好？那我就对，改天我钓了鱼，我还给你嘛，我送几条鱼给你嘛，行吗？那我就对，开始了啊，好，开整啊，辛苦了。哎呀，这搞得差点人设崩塌了。哎呀，不过它确实好吃嘛，不好吃我就想着它的鱼呀。是吧？我们去看一下，学习一下，看怎么做。这个鱼啊，都是这个水库的野生鱼啊，兄弟们，啊，原生态，所以它特别好吃。哎呀，好大呀，这条发财了。这是我们特色水库的那个砂锅鲫鱼头，这个就是剁椒10只蒸那个大鱼头，椒盐指骨，酸甜鱼肉，清蒸鱼腩，这个是鱼肉煎蛋，还有就是你这个有机红薯叶，还有一个我们的鱼汤，哎呀，太好吃了。第2道菜鱼肉煎蛋，哎，它加了薄荷叶，真的是美味。第3道菜我也不知道是什么。第4道了，第5道菜，第6道蒸鱼腩，第7道糖醋鱼排，好吃。最后就是我们压轴的有机红薯叶，我这红薯叶简直就是，这个。画龙添足不对，画龙点睛，点睛之笔。有了我们这个红薯叶之后啊，就我们这个8道菜啊，它就是又加分了，就更有特色了，兄弟们，有机会来我们这个一塘水库尝一下，兄弟们，反正现在不用门票了。兄弟们吃饱了，这玩笑归玩笑，我们做人还是要将心比心的。刚好我们那边来了很多我们的这个演练的同志们，包我这桌，我们一起把它买了。开什么玩笑？这么大主播，老是蹭吃蹭喝啊！节目效果。我们现在问一下多少钱？那个算一下这个，我这桌加另外5桌一起多少钱？好，不用不开什么玩笑？这么大主播的，你真的就是不服钱，人家人设崩塌的吧？不用，没关系。哪里啊？在哪里扫码？一共多少钱？一共是2500，够不够？够了。好 ，OK，好，兄弟们，我们买完单了，现在下去看一下我们同志们还在试一下那个救生衣啊，安全性各方面，这太辛苦了。哎呀，陈队啊，这么晚了，你们辛苦了。哎呀，得别着凉了不？辛苦了。好，那我也要回去了，好吧？辛苦你们了，这里。我再测一下。好，兄弟们，我们也要回去了，因为我们今天晚上8点钟还要抽名额，你知道吧？抽这个比赛名额，没时间了，现在都快7点多了，走。